第十一届的东森新人王首场视唱会6月1号呢，在南加州热闹登场了。这一次的参赛者，他们不止歌喉好，就连台步跳舞都很行。而且呢，第一批入围的选手，他们素质超优的。今天的新人王快报就要抢先让观众朋友们看看第一场视唱会的精彩盛况。我们现在立刻就把现场交给记者王祥林和林品金。 谢谢主播，各位观众，大家好。东森新人王等你来称王，这是我们东森新人王正式开始以后的第一集的啊，东森新人王。那我们第一次的视唱会在南加州的 South Coast Plaza 里面进行。其实这现场相当的热情，而且来了将近超过50位的参赛者来这边，不管选唱歌的，甚至有人像当 model。那这里面有非常非常多值得关注的参赛者，我们就把现场交给在舞台另外一端的林品金，品金。 好，谢谢祥林。其实今年的东森新人王呢，主题是秀出真我，所以参赛者呢，从最年轻13岁到最年长53岁，每一个人都非常大方的秀出自己哦。我们现在就来看看精彩的表演片段。 不管是唱歌还是走秀，每一个人的表演都是非常的精彩哦。那在这么多竞争激烈的参赛者当中呢，评审到底要怎么选呢？我们来听听看评审他们这一次初选的一个奖评。要来比赛之前，我觉得practice 练习很重要。我是奉劝各位所有的选手，一定要找你很熟悉的歌。 千万不要说哦，我喜欢这个歌，但是你没有那么相当的把握，最好不要，因为你在台上你要注意的东西太多了。如果这个歌不熟，你一忘词，这个是犯大忌嘛，因为你是歌唱比赛嘛，你连歌都记不得，你怎么唱？ 哇，看来要成为东森新人王并不容易耶。其实这次参加比赛的呢，有一些是回国的参赛者，有一些呢其实是第一次来参加比赛哦。那我们现在就赶快来大家来认识一下我们这次入围的参赛者。我是沈超沈香，我现在今年19岁，正在学那个 cosmetic surgery， 然后很爱唱歌，所以来比赛。知道这是一个很棒很屌的比赛，然后所以。 就是准备了，就是，就是因为我平常自己会写歌，所以我应该会就是，如果有进第二轮的话，我应该会唱自己写的歌，然后就是发挥自己的特色这样。当然就是尽自己最大的努力，可以就是晋级到越后面越好，那当然能决赛，当然是更好啊。因为我觉得我一定要晋级，因为自从2009后都没有再晋，所以今天总算要学习一下。 好，谢谢平金。大家从平金的介绍里面，我们可以知道，其实这次东森新人王里面有很多值得特别注意关注的歌手啊。那当然，下一场的视唱会将会在6月8号，我们前进到旧金山这个北加州的地方。所以，请大家持续锁定哦，在北加州的参赛状况。那当然，在北加州的观众朋友们，还喜欢唱歌的朋友们，也请到东森的官网 www.ettvamerica.com上网提前去报名。但如果不能的话呢，也欢迎利用那个网址去知道更多网络上报名的机会。这是我们这一期的新人王快报，东森新人王等你来称王。